被绑到一个废弃工厂。小帅通过望远镜正好看到这一幕，发现自己的女友小美也在其中，凭借着矫健的身手成功干掉几个匪徒，把小美等人救了出来。几人正准备逃走，却迎面撞上了匪徒的同伴，双方开始激烈火拼。大蛇听见动静赶紧来凑个热闹，匪徒连忙调转枪头，可子弹打在大蛇身上像是在挠痒痒。森林中惊险怪异的大蛇皮糙肉厚，刀枪不入，几人子弹都打空了，大蛇连个皮都没有破，成功把自己送去给大蛇塞牙缝了。小帅几人趁机下车逃离，可没吃饱的巨蛇以每秒300码的速度迅速追了过来，几个人的心瞬间哇凉哇凉的。偏偏祸不单行，前方道路中间盘着另一条大蛇，小帅几人一时间进退两难。这时匪徒头目追了过来，看着眼前的状况，拿出火箭炮打算把他们一锅端。小帅见状也顾不了那么多，直接一脚油门往前冲。就在火箭炮射出的一刻，小帅一个灵活闪躲，火箭炮刚好打在了大蛇身上，大蛇被打得有点懵，还没